先对看到这条视频的你说一声欢迎入坑露营。今天这期视频呢，我们来从了解露营基本信息，如何找到及预定营地，行前需要做哪些准备，以及在露营时的注意事项，这4个方面，我们来分别聊一聊露营你可能会感兴趣的那些事儿。那我们接下来去了解一下，在美国的营地一共有分哪几种呢？简单来说，可以是分3种。第一种就是 developed campground， 就是设施比较齐全、比较好的。但是它所谓设施比较好呢，主要体现在用水方面。美国的露营地，我们从地图上可以看到呢，它是有好多个 loop， 它每一个 loop 呢都会有一个集中的卫生间。这个卫生间呢，基本上就是有这种冲水的厕所、洗手池，或者是洗碗区、集中的垃圾处理区以及饮水区。重点来了，这种露营地呢是唯一一个可能有 shower 淋浴的地方，但不保证所有的 developed campground 都是有 shower 的。第二种露营地呢被称为 primitive campground， 也就是原始的露营地。它之所以被称为原始露营地，大家可以想象一下，就是没有任何设施，顶多你可以看出来它是一个营地，有一个一个的位置，或者是配一些野餐桌，但是没有水，也可能没有厕所，即便有，也只能是旱厕。那这种地方呢，就需要你自己自备水、食物、装备，自给自足，比较适合探险露营者。这种露营地呢，都是地处于偏远的自然区里面，基本上都是需要你有 SUV 以上的车才能进去，因为它有很多土路或者是坑洼的地方，小车是不建议去的。那这种露营地呢，出于安全角度来讲，还是住在车里或者是房车里比较好。那第3种呢，就是 dry camping， 也可以翻译成干露营吧。如果 primitive campground 能看出来它还是一个营地的话，但这种 dry camping 基本上它就连营地都可以称之不上，它只能说是你可以免费 overnight parking， 免费露营停车的一个地方吧。那第2个部分呢，我们来说说如何找到及预定以上这3种露营地呢？第一类developed campground， 首先这种设施比较好的营地呢，大部分都会处在国家公园或者是州立公园或者是私人营地上面，所以这第一类的露营地呢，完全取决于你想去哪里旅行。如果你目标很明确的想去国家公园里的话，你就直接去你想去的这个国家公园里面找 camping， 网页下可以看到他们这个国家公园里面有多少个露营地，你就知道每一个营地是否需要预定，是否能预定。如果预定的话，大部分的国家公园都会统一 link 到一个叫 recreation.gov 这个网站上统一预定。但是黄石国家公园除外哈，我之后再会出一期视频，再跟大家吐槽一下我在黄石的一些遭遇。黄石国家公园真的不在美国国家公园这个系统里面，它好像是老大且独立一般的存在，一言难尽呢。那第2种情况呢，如果你不去国家公园，而去其他的地方，比方说像是一些森林州立公园，那这些营地就比较分散，就比较难找。我给大家一个比较偷懒的方式吧，就在 Google Maps 上直接搜 campground， 它就会出来很多营地，但是这些营地都是鱼龙混杂的混在一起，大家要注意分别这些营地在谷歌地图上他们的网站是什么。如果他们的网站是每个州的州立官方网站的话，其实就是比较靠谱的，而且每个州都有每个州预定的系统，都是不一样的。那我具体来举个例子来说明一下好了。在北加州的朋友应该知道 Lake Tahoe 是一个非常热门的度假胜地。如果你想在那边预定一个露营地，你该怎么办呢？首先你可以去 Google Maps 上去搜 campground， 它就会沿 Lake Tahoe 一圈出来一些营地，那你可以每个点一下，看一下他们的网站是什么样的。那你就会发现有一些营地他们就会链接到州立公园的预定网站上，那你就放心大胆的预定好了。如果有一些营地它 link 到是私人的网站的话，那你肯定要小心了。我个人呢是在大雾山历险记被骗了一次之后，就再也没有用过私人营地了。而且我觉得我自己一个人去 camping 去私人营地还是有一点点没有那么有安全感吧。
我最有安全感的还是在国家公园里面，或者是州立公园里面的露营地，非常有安全感。我自己一个人在夜晚里面可以抬头看星星，我一点都不会觉得害怕，我反倒觉得很放松。但是有一些全美连锁的私人营地也是不错的，比方说 KOA 这些很多房车车主都是比较喜欢用这种装备特别齐全的营地，因为它可以给房车补水补电。但是我一个开着小 SUV 车去这种营地来讲的话，就好像这个营地对我来讲就是大材小用了。还有一点就是 KOA 这种私人全美连锁的营地呢，它会比普通露营地要贵一点。那我们现在来讲一下它这个价钱会是多少呢？一般国家公园里面的露营地都会是在20到35美元一晚，在你单独属于你的 campsite 之上呢，是可以免费停一辆车，第二辆车有一些国家公园会加收5到10美金一晚。然后每一个 campsite 它也是有人员限制的，不能超过一定人数，所以你预定的时候呢，要知道你有多大车，你的露营装备是什么样子的，以及你有几辆车，然后这样的话才能符合它预定时营地的规则。还有一点就是要提前预定，美国人喜欢露营近乎疯狂的地步，有一些国家公园里面非常热门的露营地要提前3到12个月预定。那国家公园比较好的一点就是呢，它不是所有的 campsite 都要提前那么久预定，它会预留出10几20个位置，大概在2星期之前 release， 但是它是全国统一时间 release。 比方说它在美东时间是10点钟，那我在美西就要定7点钟早晨起来的闹钟，然后在它 release 的那1秒钟立刻点进去预定。我之前在预定奥林匹克国家公园的露营地时候，3分钟所有的露营地全部被订满，就是它 release 出来大概10几20个吧。那你想象一下，你是和全美的人在抢那天国家公园的那个露营地的那个位置，你要眼疾手快，网速不错的情况下，你可以订得到。你不要犹犹豫豫，比如说你在美西，你要在7点之前，你就看好你要点哪一个。如果这个立刻被人订到，你要立刻调整到下一个去订。那很多抢那露营地的小朋友知道，这个是一个非常惊心动魄且很刺激的一个过程。那并不是所有的露营地呢都是可以预定的，还是有一些营地是 first come first serve。也就是说先到先得。我一般采取的方式就是，如果我真的是行程比较灵活，没有办法提前预定的话呢，我会在比较早的时间，比如说中午左右就会抵达这类的露营地，拿你的装备或帐篷在那儿去占个位置，然后付完钱之后有一个小标签可以贴在你的露营位置上，这样的话很多人就知道啊，这个位置已经有人占了。那如果你要去的晚的话，比如说下午傍晚或者是在旺季的时候，基本上你就不要想 first come first serve 这种地方了。我记得好像是在优胜美地国家公园吧，好像早上起来7点钟大家就去排队在优胜美地国家公园 first come first serve 这类露营地了，好像大概10分钟之内吧，就是这是你去排队排到最后你几乎你就达不到当天的营地了。刚才我们讲的是那些付费营地我们如何预定，以及没有办法预定的营地是什么样子的。还有一种就是免费营地，我们要如何去找呢？那这些免费的营地，首先大部分都是不能预定的，你要提前在离线地图上把这个位置标注好，然后按你的行程安排去看。那我之前在视频中也提供，一共有3个网站去找这些免费的营地。那这3个网站呢，会显示出一些你在谷歌地图上搜不出来的露营地。我经常用的就是这个 Free Campsite 这个网站。虽然这个网站看上去很简陋吧，但是它感觉推荐的地方大部分还是比较靠谱的，因为有一些在那露营过的人会发照片，然后写一些 review， 你会看那些人他在这个 campsite 的一些留言，你就会知道啊，这个 campsite 适不适合你过夜。但是大部分呢都是条件比较差的 dry camping， 就是没有水，没有任何的设施，所以比较适合行程灵活而且对条件比较差没有那么在意的朋友。再多说一句，这个网站如果你一旦看到一些负面评论的话，那这个营地基本上你就不用再想了。那第3个部分呢，我们来说一说露营你都需要做哪些准备。我这里以我经常操作的 car camping 方式来举例子，所以你的装备一定会需要睡垫、睡袋以及车窗的遮阳。那车最前面那个玻璃，我一般用遮阳的
来盖住，这样的话它也是不透光的。然后车的前两侧玻璃是用防蚊网，有一些抵抗防蚊，然后也可以遮一些光线。在睡觉的时候，你这样开一个窗缝的话，它可以有空气进来，但是一些蚊虫啊，它也会被隔在外面。但是冬季太冷的时候，我也尝试过，就直接关死窗户，睡起来也没有什么问题。但是这只是我个人的操作而已，每个人因人而异。我之前是因为在一个零下13度的情况下，雪地里过夜，没有办法就没开车窗。但是我还是建议大家在天气比较合适的时候再去露营，不管是你是住车里还是住帐篷里，天气绝对是直接决定于你露营体验的最主要原因。那车后座的两侧窗户我就不会做任何的装备了，因为很多 SUV 的后座它的那个玻璃就已经很黑了，所以你只要晚上不经常开灯，基本上也不会有人知道车里会有人。如果你还想去遮车后面的玻璃的话，你可以再多带一个遮阳。我觉得我肯定不是精致露营者，我的原则就是越精简越好。所以如果你要有我上面提到的东西的话，你就可以直接出去睡在车里露营了。除非你是从家里面直接把所有东西都放在车里面出去露营外，如果你需要坐飞机托运你的这些装备去到另外一个地方露营的话，有一些东西是需要在当地买的，比方说就是那个生火的小罐儿，我会带那个生火的炉头，但是那个罐儿是不可以上飞机托运的，所以我每次都会到那个地方再现买。沃尔玛提供的这种小罐呢，也就是5块多钱吧。按照我一天做1到2顿饭的频率，可以至少使用2个星期。那第4个呢，我们就是去露营地，我们要有哪些注意事项呢？首先呢，就是对车的一些要求。如果你去 develop campground 的话，基本上是对车没有什么要求的，因为很多地都是 paved road，小车底盘比较低也是可以的，而且你也可以在那儿扎帐篷。如果要是去一些野外的营地的话，最好是 SUV， 那4驱或越野车是更好的了，因为去那种地方的土路呢都是比较坑洼，那是需要你的车底盘比较高一点才比较安全。到了营地之后呢，首先是 check in 的时间一般都会在下午2、3点以后。如果有一些营地你是在预定的时候呢，就已经选择好了你的号码，有很多地方都不需要 check in， 你就按照你预定的号码到你的位置上就可以了。但是有一些地方呢，它就是需要你在入营地的时候去跟他 check in， 尤其是黄石国家公园，你在预定的时候不会提前选择位置，他会现场给你安排一个位置。我上次就是因为他现场给我安排的位置，把我的车底盘给挂了，因为我的车是小车嘛，底盘比较低，所以呢，我就对黄石充满了怨念。但是大部分的国家公园呢，你还是可以在预定的时候就选好你的位置，甚至有些位置是带照片的，你可以直接看到这个营地这个位置是什么样子的，你是否喜欢。还有就是 check in 的时间虽然是2、3点以后吧，但是很多营地它大概5、6点以后，门口的地方工作人员就下班了，所以你更是不需要去 check in 了，你就直接去你预定好的位置就可以了。那进到营地之后呢，就要遵守营地的规则，最主要的就是生火规则。如果你露营在森林火比较频发的地方，有一些营地是不允许你生火的，但是有一些营地是可以的，它甚至还会去卖一些柴火给你。除了生火原则是非常重要的以外，还有一个原则是很重要的，就是你的食品。如果你处在熊出没的区域呢，你要把你所有的食物要放在营地上一个铁的箱子里面，是带锁的，这样即便有野生动物循着味儿过去，它也是打不开那个铁箱子的。那如果你要是放在车里的话，其实它还是会循着味儿过来找你的车，你睡在车里的话，它还是很容易就把你的车打开的。所以呢，食品更不能放在你的帐篷里，那这就是你的食品需要注意的地方。还有一个原则呢，就是安静原则。一般10点以后是营地的 quiet hour， 也就是说10点以前呢，如果你很兴奋跟朋友去露营的话，你肯定会有一些喧哗呀、吵闹呀、开心啊。但是你一定要注意，在10点以后呢，就要保持安静，因为营地真的是非常安静。即便我有的时候开门和关门都是最好是小一点声，或者是减少开门和关门的次数，甚至锁车的时候那个声音也是需要控制一下。
所以我很多时候在10点以后需要锁车的话，我都是手动去锁车，我不会用遥控器去锁，因为遥控器会让这个车突然哔一下声音超级大，因为营地晚上真的超级安静。这个如果你在营地上有一个很大的声音，几乎整个营地都能听得见，就很尴尬。还有就是你停车的那个方向，你的大灯最好是关掉。如果你需要开灯的话，也最好不要直对别人的 campsite， 这样也很不礼貌，也会打扰到别人的 camping。还有一个在露营过程上需要注意的就是管理好自己的心理预期，因为很多人去露营，他首先呢还是觉得挺兴奋的，所以很多人会兴奋到失眠或怎样的。但是还有一点就是户外的条件真的比你想象中还要差，尤其是天气原因。在森林地区，即便在夏天的夜晚里也会骤降气温，所以一定要注意保暖。很多人会问，夏天住在车里晚上会不会热？其实都是不会热的，都甚至会冷。所以最后呢，我觉得既然你已经出来露营了，就不要去介意太多户外简陋的环境， just enjoy it， 对吧？就去享受大自然。手机没有信号，那刚好啊，这种完全不同的户外体验一定会让你记忆犹新。最后就是要注意 check out 的时间，一般都是在中午11、12点左右需要离开。走的时候一定要把垃圾集中处理，不能随意丢弃，做到无痕露营。好啦，这就是在美国露营从头到尾的基本信息啦，都是基于我个人的经验。如果有不足的地方呢，欢迎大家在留言区补充，希望对你有帮助。那我们下期见。没电了，刚才。哎，刚才说哪儿了？